第五十期接电视金钟奖入围名单七日揭晓，黄子佼鲁露以婚礼歌手入围综艺节目主持人奖，将对战昔日旧爱小 S，让典礼还没开始就话题十足。金黄子教为同时新开幕的严肃几点站台，提及此事表示他小 S 单枪匹马真的蛮了不起。 黄子佼透露没有特别传讯息恭喜小爷，我们私地下真的没有联络啦，我们就在舞台上碰面的机会比较多，我还是比较好奇他到底是不是拿我那集报名，如果是我还是有一点功劳。 至于最后谁会得奖，黄子佼也表示这事也不知道。他喊话小 S，我知道他很想的，那他有想过鲁鲁的心情？那鲁鲁那有想过杨金花的心情吗？他小说希望评审可以大方一点，一个奖项如果可以两个人得奖，那大家都开心。 而得知入围的当下，黄子佼正在节目担任评审，让他心情很矛盾。他说：“去年有六套节目，有二个入选，还要去安慰另外四个。不过，与其自己入围，黄子佼笑说，最开心的是女儿翻神，因为平常工作忙碌，生怕这个第一次会被保姆夺走。所幸女儿相当是香，有让他们亲眼目睹，代表我要翻神，好几年没得了。” 虽说如此，他坦烟遗憾这次综艺颁奖是在星期五颁奖，关注度可能比较会比较低，不然我原本有点不想出席，想在家顾小孩。